死去。是格林德沃利用黑魔法将其炼制成了一只傀儡，好让大家以为他有资格成为领袖。纽特顺势走上来，表示当晚其实有2只麒麟将士，只可惜自己的手提箱被格林德沃的爪牙毁于一旦，一时间竟然拿不出有力的证据来粉碎对方的谎言。幸好在危急关头，邦提按照邓布利多的指示，带着真正藏有麒麟的手提箱来到了纽特面前。格林德沃2人见状面面相觑，他们万万没想到麒麟天生双子。沃格尔举起傀儡还想狡辩，可上面的黑魔法气息在遇到真正的瑞兽之后迅速消散，不多时便挣扎着死在了沃格尔手上。各国魔法部部长得知真相，立刻要求重新选举主席，于是纽特便让仅剩的1只麒麟走上选举台。他一眼便看出了格林德沃的野心，竟然调转方向来到邓布利多的身前屈膝下跪。校长见状立刻还礼，他从来没想到要成为任何人的领袖，于是请求麒麟在场上重新抉择一番。麒麟似乎明白了邓布利多的意思，扭头走向人群，在桑托斯面前跪了下来。格林德沃看到大势已去，不由得对克雷登斯这个叛徒感到无比仇恨，可